我想听一首刀郎的歌《冲动的惩罚》，可以吗？冲动的惩罚呀、啊。嗯。刀郎老师的歌不好唱哦，特别是这首歌。我可以加钱，钱无所谓。啊，可以加钱。对。就是说实话，这首歌是刀郎老师年轻的时候写的啊、哦。你看他最近的演唱会的原调都唱不上去的腔调了。人总会是老的嘛，他老了，我们也老了。我看美女还挺年轻的，这个气质。谢谢、啊。我点你唱歌，只是想找找那一年的感觉。那一年的感觉。那一年的感觉。那一年什么感觉？冲动的感觉。冲动的感觉。冲动的感觉，就像这首歌一样，是吧？对。好好好。直到你转身离去那一刻起，逐渐的清醒，才知道把我世界强加给你还需要勇气。在你的内心里是怎样对待感情，直到现在你都没有对我提起。我自说自话，简单的想法，在你看来这根本就是一个笑话，所以我伤悲。尽管手中还残留着你的香味，如果那天你不知道我渴了多少杯，你就不会明白你究竟我也不会相信，第一次看见你就爱你爱得那么干脆。可是我相信我心中的感觉，它来得那么快，来得那么直接，就算我心狂野，无法将火熄灭，我依然相信是老天让你我相约。如果说没有想着你的美，闻着你的香味，在冰与火的心语中挣扎徘徊。如果说不是老天让缘分把我捉弄，想到你我就不会那么心痛，就把你忘记吧，应该把你忘了，这是对冲动最好的惩罚，这是对冲动最好的惩罚。这个汗水都给我干出来了啊！哎呦，谢谢，谢谢美女，谢谢。非常好，你好厉害呀、啊！你唱出了布洛芬也止不了的痛啊？是吗？